民主自由毋是对天顶落落来的，虽望在咱离白色恐怖已经有60年的时间，不过这段历史犹原是咱台湾人的痛。台南市文化局以台南人权月办展览，邀请艺术家用多元的艺术创作来彰显大台南地区白色恐怖场景，希望大家了解民主自由的珍贵。 艺术家用砖仔壁去模拟英国台南市警察署的模样，1950年，侪政治犯拢让掠来遮审问。即摆遮已经成做台南美术馆一馆，为着要让大家对白色恐怖甲威权统治更加明白。台南市文化局头家以台南人权月办展览，然后电影剧组重现不羁危机的场景，也有受难者出面见证1970年台南发生爆炸案。 但兴心雄雄红掠走去一家，伊希望民主莫行反头路，互威权体制留伫历史当中。我伫四种研究中，我想要做要自杀啦。伊有一定迄款的咱的时代，伊牺牲伊的性命，牺牲伊的青春所砸的，所以咱爱珍惜这个。 得来不易的这款的民主跟自由，可能听到白色恐怖，会觉得这是一个离我们距离或者是时空都非常遥远的事情。可是事实上，白色恐怖时期发生的故事，可能就在你的家乡，就在你的身边。另外，伫爱国妇人会馆，其中有女性政治犯施水权，伊出入头一份头路就伫遮做。加在高中师生参艺术家以施水权招地啊做主题，呈现伊服装，兼打造当时施水权甲因小弟创伫天棚的情景。台南中小界无工族群改赞民众抵抗的行动，互民众对过去历史反省参思考。他弟弟那时候是在台大读那个大学吧，然后好像因为他的弟弟的朋友出事过后，他就把他弟弟藏在他家，他就被抓到了。除了是因了解台南的历史之外，吼，因嘛了解嘉义高中这100年来的这个历史。台南人权月展览有4大展区，计共展出28组创作。主办单位讲，接落来更有人权音乐会参讲座等不同形态活动，来体会人权的珍贵。记者从台南采访报道。